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娅。我们之前出了这个经典掀起格纹，也叫千鸟格这一款的一个老的一个编法，然后就比较复杂一点，很多宝宝都说看不懂学不会。那今天我们来给大家讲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编法。同样的，我们是准备12根线，2种颜色，每种颜色的线是6根。我用的是个墨绿色以及黄色的，每根线长度是100厘米，9股的线，然后再用一根5毫米的软管。中间的位置给它对折之后，随便拿一个线给它做一个短的绕线。我们准备一个48位的旁边器，然后给它穿过去。穿过旁边器之后，我们给它排布线。排线顺序大家可以截一下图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开始给它走线。左边的线是往右边顺时针走，右边的线是往左边逆时针去走的。我现在先来走右边的线。先拿第一根这根线放在我们左边邻近一组的旁边，然后我们就给它倒着去走。怎么倒着去走呢？我们这个是要逆时针往左边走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从它的屁股后面倒着去走，就先拿我们这个5的这个位置这根线归位到1这里，都是隔一根线给它拿着归位到它前面的一个空位上去，隔一根线拿一根。中间都是有一根线隔着拿，然后放到它前面的一组的空位上面去，都是这样无限的循环下去。好，到这里组的时候，我们就拿它中间的一根线，然后归位到它前面的一个空位上去，然后这里有空格的，我们就给它合拢过来，给它靠近了。我们现在右边就给它编完一轮了，左边也是同样的方法，左边是顺时针走，先拿48位这根线拿到它邻近一组的旁边，给它放上去。然后我们呢，左边线是顺时针走，那我们现在就倒着去走，就先从它屁股后面先给它隔一根线归位到前面一组的空位上去，都是这样子倒着去走，隔一根线放在它前面的空位，都是拿它的一个隔一根线的拿放到前面的空位，中间一定要隔一根线放在前面一组的空位上。继续按照同样的方法，我们一直无限的循环下去。大家注意，我都是隔一根线的，中间都是隔着一根线，然后放到前面一组的空位。好，等到这一组的时候，也就是开头的这一组，我们就拿它中间的一根线放到它前面一组的空位上，然后这里有空气的，我们就给它靠拢过来。这样子我们左边也走完一轮了。现在我们就以同样的方法去给它无限的循环下去，编到你所需要的手围长度即可。我现在再快速给它走一遍，记住都是逆时针倒着去走的，中间一定要隔一根线，隔着一根线的。好，我们右边也走完一轮了，继续再给你们再走一遍左边的，左边顺时针走，然后再从它屁股后面倒着去走。好的，我们左边也走完一轮了，按照同样的方法无限的循环下去即可。好，我们这个编完成了之后，它就是跟之前的是一样的，不过这种方法是比前面那个教程的话要快3倍以上的。然后结尾视频没有录上哦，大家想要看结尾的视频的话，可以去我前面的视频看一下这一款的经典掀起格纹的教程就 OK 了，都是同样的一个结尾来的，就是它的一个走线的一个方法不一样而已哦。你学会了吗？不要忘记了双击加收藏，期待下期视频更精彩哦。